妈，你说房子吹烂了嘛？吹得好烂的啊！好烂你看嘛，那个季节的啊，哦，那个吹脱了。这李子啊，都打黄色了的嘛，吃得了。问题是全部都在外墙那放，这里头都没几块那种套的。不要的啊，有啥子办法？有个滚滚的吧，可以弄过来，弄那个网网来接着就露出来了噻。要得，弄个网网来铺在田头，一些个大嘎。等你爸爸扣钱了你。高怕啥子嘛？我人还不是高啊，那掏枝儿个咋个都掏得到几颗，掏2颗上一下头先。弄打个人了，晚上你都掏不到。你还不是弄打过人啊？你掏得到吗？你就可以掏噻。那你要下来噻你要。你要唱吧。试一下头，反正我是掏不到，要网网抢劫得行。你们要吃，你们自己下回网网抢劫掏。我要吃很多很多。还可以。这样弄就可以掏。你看这个北大炮，整弄多番茄，再去这些弄混可家这弄头，那咋不巴结式的吃啊？结实吃噻。社交。对，都拿起来，我都没掏完就掏了那么多，才去掏的。哎呦，那腾腾都揪到了。你看嘛，这一根根腾腾是底下网结网到的多得很。妈，你只在哪里哦？着急摇一摇的。车子个摇。你又要走哪儿去啊？回到家去，风吹乱，房子吹烂了，我也整理一下。房子吹烂了。哎呀，但是车子的网络也不好，进不去。哦，要得，那你先弄我再说嘛。你看你再去翻气，说人家接近我掏两，我又掏到那么多，你不趁机给你掏来吃啊？这是这呀。这不是还没吃在那个去吗？你掏那么多回来咋走？弄多我要掏2我的，得提起给吃。你在那儿要整多啊，只是要胖起去哈，还差点2只肉。每天给掏吃噻。那天妈不是说我们没回家来吃，我让他们掏给喂鸭子。那你吃噻，这是趁机。你不是说你要掏给卖吗？待会儿要拿我买嘛。人家超市头卖4、5块钱一斤，人都有人卖。我们这屋头噻，卖嘛2块钱一斤，人家现在问啥子，还说人家小个很了还。那农村就不是这个给日冲嘛，那农村要买大个的，你这皮皮出来都没得了。哎，刚刚我听到妈说房子咋个呢？哎呀，在公交车高头有点卡，还说是啥子房子吹大风吹烂了，来回家去看。走噻，我们又上去给他弄啥子噻？那个人回去冲暖。你弄得来？帮着干啥子嘛？二个弄不来。走嘛，你要娃儿弄进去。弄进去嘛，弄进去噻。弄完老子我捡2个尖尖就去。走起来噻，你不是最喜欢去玩耍的去吗？妹妹，你看，人家外婆在这弄西瓜，看见外婆西瓜结的没有？要见面结嘛一模多呀，打些油脂，有些又差别了，到回家了。我才在店去，这次去你现在好久才回家了哟。我本来也又听啷多来抓子，那天那个说还不要买，不要买。大点来吃的嘛。哎呀，又不是在外面打，经常都大包小包的买那么多。看外婆那西瓜长得好大个家喽。有些差别，有些又平完了到回家了。哎，快点，那天又跟外婆那又抓超市了，这天还有个我没看到，来店去。哦。咱那天你看，你这个你外婆的这个西瓜又平完了大了。这边一堆堆的。这儿都有个。就是给它长得大。弄了好久了。没弄好二将弄，等我就说看一下子西瓜，就这整。好着嘞，那天那儿拽了。妈，你说房子吹烂了嘛？吹得好烂的啊！好烂你看嘛，那个季节的啊。哦。那个吹脱了。哎呀，这当时吹好大的风啊，那么多渣渣到处吹去。哎呦，这当时吹的这个个时候嘛，外墙落大雨，这屋头人都小雨了。看我上来看这房顶到底吹成啥子个时候？这房子边边的瓦水都吹得稀巴烂的了的嘛，纸还捡得不太好的，瓦都吹烂了，还重新弄瓦来换过。哦，这些更凶，都吹烂到个洞，怪不得屋头还漏雨。这半边又没事的，为啥就吹到那边？那边挡风嘛。妈，你还有为没得人找个我闪钱？把屋头收拾一下，你这房子噻，怕还找一个人弄。我这年轻人，我们弄不来。要让我说我的先给你找。要得。等一下嘛。幸得好，外公走4两面耍口，那要是在屋头，我跟你说还危险，弄到风吹起，房子吹成这种格式。
我还没看到过那么大的风，这种风车还是黑人了，房顶都吹通了。今天是把那头能吹回去的是好久，我搞个脚回来。那晚醒的是风好大，我听到这头门个是抽都抽不住，喊人家外公啊，人家外公睡着了。我一个人个是这我干了买饭的，我又才快点拿那点一边找桌子嘛一抵到一上，然后才把纸上来抵到。我是风轰轰漏气，我是听他高叫王子叮叮当当的一跑，我是吹又跑了。主要是你们这儿当父母